同志们好，这节课我们依然来学习临床上发病率很高的，它既是一个疾病，它也是很多疾病的一个症状，我们把它叫做咳嗽。咳嗽这个疾病在《黄帝内经》当中不仅有着它的记载，而且从它的病理上记载的都是非常的详细，论述的非常清楚啊。由此可见，这个症状也好，还是这个疾病也好，那就是一个高发性、多发性的疾病了。内经当中讲，有声无痰谓之咳，有痰无声谓之肃，既有声又有痰就叫咳嗽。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呢，大家就可以看到，有些人一张口就是一口痰，那叫嗽；有些人呢咳光咳就是没痰，那叫咳。当然了，见的最多的那就是既有着声音又有着痰，那我们就把它合起来叫咳嗽啊。咳嗽由什么原因导致的？两大类的原因。一类的原因叫做外感，一类的原因叫做内伤啊。我们今天只跟大家谈外感的咳嗽，内伤的咳嗽不是我们这节课所讨论的内容。为什么？因为内伤咳嗽原因很复杂，比如说西医里边把它叫做慢性阻塞性肺气肿慢性阻塞性肺病，这一类的患者就经常出现咳嗽啊。比如说支原体的感染，比如说支气管的扩张，比如说肺部的恶性肿瘤的问题，比如说结核的问题，比如说胸膜炎的问题，这些疾病它也可以引起咳嗽。所以这一类的咳嗽呢，它通通的属于内伤咳嗽，中医内伤咳嗽的范畴，不属于外感。所以我们这一节课只是告诉大家，在临床上很常见到的感受了外界邪气的咳嗽啊，这样呢，对我们大家的适应性可能才会更高一些。既然是外感的，那一定是有邪气，是吧？从它的邪气上来讲，什么样的邪气引起的呢？首先要知道咳嗽它的病位是在肺呢，它的病位在肺。我们在基础当中讲，肺气主降，是吧？它既要向上宣，又要向外发，又要向内降，所以它的宣发肃降4个运动方式。但是从整体上来讲，肺气是向下的。为什么出现了咳嗽？那就是它的肺气怎么不降了，肺气上逆了。谁引起的肺气的上逆？最常见到的原因，一个叫寒邪啊，还有一个叫做热邪，还有一个叫燥邪。最常见到的是这3个邪气，但是这3个邪气常常还是在一个贼邪的领导下而发生的。那么这个贼邪我们在感冒当中已经谈到了，就是风，所以经常是发生的风寒、风热、风燥这些。那我们一个一个的来看。首先来说风寒性的，风寒性的既然是寒邪，寒邪的性质叫做凝滞，叫做收引，它为阴邪。所以患者除了咳嗽，
以外，既然受了就有痰嘛，所以我们把它就叫做卡痰。那么痰是什么样子呢？痰一定是清晰的、白色的、清晰的白色的啊。那么有些人可能会出现咽喉部的发痒，有些人可能还会出现鼻塞、流涕，这是风寒性咳嗽的主要的症状。大家记住了，既然我们这个疾病就叫做咳嗽嘛，所以不论是哪一个分型里边，它一定都存在着咳嗽这个症状啊。那么一般来讲，即咳了就有痰，所以很关键的判定它是寒的还是热的还是燥的，在哪儿去判定？在痰上面去判定它啊。那么另外一方面呢，就看它相间的症状，这样对它综合性的评判，看它是寒的还是热的还是燥的。那如果说是热邪引起的，那么风热之邪所导致的没问题，还是个咳嗽啊。那么这个时候还要咳痰了，咳的痰是什么样的痰啊？热邪，是不是？热是一种阳性的表现，所以它的痰就不是稀的了，就成稠的了啊。那么它的痰的颜色也不是白的了，就成了黄色的了啊。所以这个时候呢，咽喉部常常就不是发痒了。咽喉部最容易出现的症状是咽喉部的疼痛，甚至有些人这个地方感觉到疼，张开嘴一看，用个牙舌板一看，怎么扁桃体红肿了，扁桃体肿了啊。那么同时它兼有的症状也可以出现鼻塞，也可以出现流涕，但是寒邪流的涕它是清的，就是那种清鼻涕，而热邪流的涕呢，它是一种稠的或者说黄的涕。这是一个痰是稀的，一个痰是稠的，一个痰是白的，一个痰是黄的，一个是出现的咽喉部的发痒，一个出现的是咽喉部的疼痛啊。那么如果说有了鼻塞，有了流涕，一个是流的清涕，一个流的是浊涕啊。那么第三一个呢，就叫做燥邪。风燥之邪，燥邪大家都清楚，我们在前面基础里边讲啊，燥邪是秋之主气，所以在深秋季节的咳嗽，一个是风燥之邪见的比较多，但是深秋季节饮邪已经出现，所以此时风寒侵犯人体导致的咳嗽也是比较多见的啊。那么既然是燥邪，我们在六淫邪气当中讲，燥邪它从季节上来讲，它是秋之主气，我们把它叫做饮邪。但是从燥邪本身的性质上来讲，它是伤筋的，所以我们又把它叫做阳邪啊。一般在行内，既然它是一个伤筋的邪气，那我们就把它叫做阳邪，所以把燥邪叫饮邪的人少，叫阳邪的人多。为什么呀？因为它的性质就是伤筋的嘛。大家来看啊，既然是伤了筋了，没问题，它咳嗽依然在存在，那么伤了津液，你说它的痰是个什么样的痰？痰里边有没有水啊？有。那现在津液伤了，所以它的痰就怎么了？
它的痰就少了，或者说它是无痰。因此它的咳常常表现出来的是一种干咳无痰，或者虽然有痰，但是痰是少的而且这种痰很黏。所以有些老北京讲了，你来了就问他，那你咳嗽了有痰没？他说没有，就是干咳了。有些人这告诉你说有痰没有，痰挺少的，丝丝拉拉的，很难吐出来老觉得不立正。有时候感觉到呢，喉咙里边就是有痰存在，就好像有个什么东西粘在了那地方，但是一直吐不出来，就是说痰少而黏，痰少而黏。严重的时候还会出现声音的嘶哑也会出现咽喉部的干，还会出现鼻子发干，咽干鼻干。这就是如何来判定这3个征型。其实挺简单的，同志们你看都有什么？既然叫做咳嗽，所以他们都有着咳嗽的症状。既然咳嗽一般来讲都有痰，所以首先从痰上面来区分的，寒性的痰是稀的，是白色的，而热性的痰是稠的，是黄色的。而燥邪的痰呢，是没有痰，或者虽然有，但是量很少，而且很黏，丝丝拉拉的在拉丝儿这种痰液。再一个呢，从它相兼诱的症状上咳了常常是从这个地方咳出来，它一般都会有着咽喉部的症状寒性的咽喉部的感觉是发痒热性的咽喉部的症状常常是疼痛，而燥性的呢，常常感觉到咽喉部是干燥发干，甚至呢声音会出现嘶哑的症状这是同时呢，还有患者会出现鼻塞流涕。如果是寒性的，流的涕是清涕；如果是热性的，流的涕是黄涕或者浊涕。所以从治疗上来讲，寒性的怎么办？那当然是散寒了。热性的呢，那就是散热了。那燥性的呢，那我们就要滋阴了。不论你驱除的什么样的邪气，那你要干什么？我们是要止咳呢。咳嗽怎么就治了？你让它的肺气它现在往上走的了，你让它下去不是就好了吗？所以常常我们把这个宣肺止咳，宣肺止咳，让肺，我们在前面3焦里边还讲上焦如雨嘛还给大家谈到了肺要怎么？肺要举起来，要举起来。所以从整个的治疗上来讲从治疗上来讲，如果说是风寒性的，那我们就要以散寒为主，佐以宣肺所以最常用的药物，比如说芝麻黄、杏仁儿还可以用紫远、宽冬还可以用点白芩、前胡。如果说它的痰比较多，可以加点陈皮、半夏。请注意，肺要宣起来，要宣起来。我在前边在讲到藏象学说的肺的时候，我说宣肺最常用到的药物，一个是桔梗，一个是苏子。
那么现在是寒性的咳嗽，那我们可以用点苏子啊，这样去用，效果就挺好了。当然，既然是寒性的咳嗽，那我们在煎药的时候，常常里边可以放几片生姜，这个就叫做药引子啊，放几片生姜就可以了啊。那如果说是热性的，那我们就要驱热啦，是不是啊？所以对于风热性的咳嗽啊，那我们也可以用点芝麻黄，可以用点生石膏啊，还可以用点知母啊，也可以用点白钱和前胡。如果说是痰比较多，我在感冒当中给大家谈到过，感冒痰比较多用什么呀？鱼腥草嘛。当然了，再加点银花啊，还可以加点野菊花啊。用谁做药？用谁来宣肺啊？上面风寒性的时候，我们用的是苏子来宣的肺。那么现在是风热性的，那我们就用桔梗来宣肺就可以了啊。那如果说是燥邪引起的风燥性的咳嗽，既然是燥邪，那我们一定要用养阴的药啊。谁养谁的阴呢？肺阴亏虚了啊。所以我们可以用沙参、元参啊，沙参、元参，可以用百合啊，去养肺阴，还可以用点什么芦根啊，还有一味更便宜的药，桑叶子，胃残的、养蚕的时候吃多桑叶子，但是这个桑叶子要用什么时候的桑叶子啊？桑叶子一定不是用的熟天的桑叶子。很遗憾的是，现在好多药房、好多这个饮片的加工厂用的桑叶子，都是秋天的或者夏天的，很厚很肥那种叶子出货。一个是采摘比较好采摘，其二一个呢加工比较好加工，再一个呢那个叶子很厚。所以重量也足，这个时候的桑叶子没有一点点功效，没有任何功效啊。那我们在治疗咳嗽的时候用的桑叶子的，一定是霜降以后的桑叶子，所以我们把它叫做霜桑叶啊。当然也有人把霜桑叶理解成什么呢？说桑叶子落到地下去了，下了一层薄薄的霜，上面见了霜的桑叶子，严格来讲应该是霜降以后去采摘的桑叶，对它才有疗效。中医最讲究的是地道的药材，我们也把它叫做道地药材，就是这个药材在哪儿种的啊？你比如说百合，那你就跑到人家甘肃去，人家的百合就是好。你比如我们前面在讲到其他疾病的时候，我们常常讲到当归，是吧？那个当归你就是人家甘肃的那个地方有个岷县啊。毛泽东同志曾经讲，更系岷山千里雪嘛，就是过雪山过草地25000里长征，就过了个岷山，就是那个地方的当归就是最好的啊。你说你要用个黄芪，用咱家种了黄芪肯定不行，那是人家东北的那个内蒙的黄芪，蒙芪才是最好的啊。那你要是用党参呢，那党参你家种了我党参肯定不行，到哪儿呀？山西上当去挖党参去啊。上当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地方啊，是不是啊？
重庆谈判的时候，毛泽东主席和蒋介石同志两个人在有个地方去谈判的时候，打了一个著名的上党战役，所以那个地方的党参就是最好的。而且还讲什么呢？哪一味中药什么季节去采？你不能因为你采摘的时候你好认，或者说你采摘这个药材的时候，它同样的东西，它的什么，你好收获，或者说你做下来以后，它的重量重，质量重，它不是这样的，一定是讲的季节。所以桑叶一定是双桑那就是霜降以后的桑叶。当然还可以用个什么杏仁这几味药就可以了。那么还要干嘛呀？还要宣肺，还是要宣肺。宣肺，那我们依然可以用桔梗再加个药引子呗。用什么样的药引子？秋燥。既然它是燥血，它就是缺水了，就和我们那个地里边好长时间不下雨一样，怎么办？我们要给它下点毛雨。所以秋天有什么？自然界孕育了我们人类，它对我们人类特别的恩惠。所以每一个季节容易出现什么问题的时候，自然界一定会赋予我们某一个东西就好像郎北经常讲说，毒蛇出没的地方一定要有着什么解蛇毒的药物一样。既然燥血是这个节令当中的一个邪气，秋天的一个邪气，那么秋天一定会给予你润燥的东西。谁呀？硕果累累吗？那树上都挂得黄灿灿的梨呀，所以梨做药引子。当然大家一定记住，用梨做药引子的时候，如果你喜欢吃梨，那你在做药引子的时候一定把梨要剖开，一般剖开4瓣这是个梨，上面是梨瓣，下面是梨眼，这样去切它，竖的剖4瓣，然后把里边的籽儿要去掉，因为梨的核儿我们也叫做籽儿，它是酸的，酸性的东西是收敛的而在咳嗽的时候，在外感咳嗽的时候，我们一般不用敛肺的药。如果你去敛肺，就好像我们这个门子这个房子里边门子开着了，窗户开着了，这里边有什么呢？有了邪气了。邪气怎么办？它得走掉。从哪儿走？要么从门子里边走，要么从窗户里边走，对吧？那你如果一敛肺，你等于是把门也关住了，窗户也关住了，这贼要是进到这房子里边，那可是胡作非为我们又把它叫做闭门留寇。所以在用梨做药引子的时候，一定要把梨的核去掉一定把它去掉。当然最好的它并不是要用梨，所以有些同志讲了说我不喜欢吃梨，没关系，拿你家削土豆皮的那刀子，把梨皮削下来放到里边就可以了。梨皮那也叫做药引子。其实呢，我们有时候就是有时候呢嫌麻烦，直接连梨放进去了。其实正儿八经的这个地方的药引子叫做梨皮当然了，如果你家情况方便，你也可以跑到荷塘里边去，拿荷梗把那荷梗从下边剪掉，这么长的荷梗，荷叶子去掉，这么长的荷梗拿回来。你说我在家熬药，我家砂锅里边放不下，想点办法嘛，你把它盘起来，一圈一圈盘起来，放到锅里边，这也是治疗秋燥的一个什么药引子同时在这里边还可以加什么呢？白钱
前弧。来告诉大家剂量芝麻黄的剂量3克到6克，杏仁6克到1时，紫苑6克到1时，宽冬6克到1时，白钱9克到12，前胡9克到12，陈皮9克到12，半夏9克到12。如果痰比较多，用的量大一点；如果痰比较少，这2味药用的量就小一点苏子6到10克。如果用生姜做药引子去了，生姜3片就可以了切上薄薄的3片，放到锅里边一块熬就可以了那么当然这个地方也是这样的，麻黄3到6克生石膏可以用到15到30可以用到15到30。如果患者风热性的咳嗽伴随有发热体温升高了，那么生石膏可以用的量大一点。如果没有发烧或者温度比较低这个虽然说有点烧，但是温度呢还不是特别高，还不是太高，石膏的量可以用的少一点。知母6克到1时，白钱9到12，前胡9到12。鱼腥草如果说痰很黄很稠量很多，那么鱼腥草的量大一点。如果说它的痰黄稠但是量不是特别多，剂量就小一点，15到30银花9到12，野菊花6到10，桔梗6到10风燥型的沙参9到12，原参9到12，百合6到10，芦根6到10，桑叶6到10，杏仁9到12，桔梗6到10，梨皮几个一枚，一指梨。你要是说你拿了个小香梨这么大可能不够我们所说的一指梨就是我们这个地方长得这么大的一个梨，一个梨皮够了，你不敢弄这么小的一个梨，那肯定是不够的白钱9到12，前胡9到12就可以了。大家请注意，在这里边有这么几个问题。你看在上面风热性的里边有个白钱和前胡，风寒性的里边风寒性的风热性的里边包括我们所说的风燥性的里边都出现了白钱和前胡。那么这2味药是一个药对儿，它治疗咳嗽的效果挺好，不论是外感的还是内伤的，不论是风寒的风热的还是风燥的，都可以用白钱和前胡，它的止咳的效果挺好它是一个药对儿。好了，有关咳嗽的问题我们现在再来回顾一下。我们本节课给大家所谈到的咳嗽仅限于外感，对于内伤的咳嗽为什么我们不谈？因为内伤性的咳嗽临床上它的病因很复杂，它牵扯到的病位也很复杂，它牵扯到的西医学当中的病种也很复杂。那个问题大家自己在下边肯定是做不了的那么我们现在讲到了外感的咳嗽是什么呢？就是说可能这2天天气变化了，而我们出现了咳嗽这个症状了那么它并不是说你一直咳嗽咳嗽了好几年，而这2天有点加重，这一类的咳嗽通通的不适用。就是它的起病急就是由于这段时间这几天天气变化以后而出现的以咳嗽为主要症状的
这么一个疾病啊。那么如何判断寒热和燥？从它的痰上去判断。如果是稀白的寒性的，如果说是黄稠的热性的，如果说是无痰或者痰少而黏，那它就是燥性的。那么从它的治疗上，寒性的当然要驱寒，是吧？热性的呢，当然我们要驱热散热。那么燥的呢，我们要养阴，这是它的基本原则。从整体的用药上，白钱、前胡这2味药，它适用于一切咳嗽，适用于一切咳嗽啊！而且请注意，在所有的用药当中，按照《难经》告诉我们的、《内经》告诉我们的原则，治上焦如虞，用的药都用清类的药物，而且在这地方明确的告诉大家了药引子的问题啊。在治疗这几个疾病的时候，我们常常需要用药引子，是吧？比如说寒邪，我们可以用点生姜，是不是？那比如说燥邪，我们可以用梨皮，可以用桔梗等等啊。希望大家呢在使用的过程当中，能够结合自己的具体情况，严格的按照它的相关的症型和它的辩证来进行治疗啊。严格局限在外感这一块。如果说是一个慢性的咳嗽，大家一定要去做检查啊。如果说大家在发生了咳嗽以后，使用了这几个方子啊，你自己认为它是个寒的，或者你自己认为它是个热的，或者是个燥的，那么你吃了一点药，你用了一点中药啊，如果用了3天到5天，尤其是用到1星期的时候，感觉到效果不是特别理想，那么我们一定要去做相关的检查。因为咳嗽它在中医里边是一个疾病，那么它在中医里边也是一个症状，而在西医当中它就是一个症状而已。很多疾病都可以导致咳嗽这个症状的发生。好了，这节课就讲到这儿。